开始吧，先给它空转空转。啊。切了，切了，兄弟。每段给它切的短一算的短一点，多切几刀。我这厚度吧，给它短一点，知道吗？切正好，正好，正好切出来之后再用那个牛角尖上。啊，对对对对。
了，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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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那屏幕有一个可以选择这个切掉头和不切掉头，还有一个高质量、高效率。喷油喷上油之后，行，这屏幕你给拍完屏幕你给点一点屏幕，这个是切掉头，完了还有一个不切掉头，这边还有一个高质量高效率啊，高效率高质量，给它切换成英文行吗？英文的，是跟那和刚才那个收工具一样是吧？它这个，行了，不切了，那这要不就别切了，知道怎么切吧？啊，知道怎么切换到英文吧？用这个就行。啊，先点一下那个英语，再点一下那个进入系统啊，进入系统。这上面这个按钮，这几个切常用的屏幕，你得给它切换切换一下。最常用的那个屏幕。常用的就这几个。就这一个。完了，这一排就是这些按钮。啊。这个是电机启动，这个应该是那个这几个气缸的供电，还有那个电机的供电。啊。这就是参数的设定。关了，关了。进给时间。对，关了，关了，关了。那这个就可以切。行。